选择筹码强势股，操盘手非你莫属。大家好，我是筹码大师李宗熙。昨天美国股市呢，因为劳动节休市那最近公布的美国的经济数据啊，包括就业报告，其实并不很理想。就业数据和经济报告不理想，那为什么美股还撑在高档呢？其实就是给了 FED 延后升息的最佳理由啊，对不对？如果经济数据太好了，万一继续通膨，那 FED 可能不得不提前升息。所以目前美国股市因为经济数据并没有市场预期的这么理想，反而在高档震荡，也没有出现回档。经济数据不好，反而把股市撑在高档。那反过来我们看台北股市吧。老师，今天的台北股市好奇怪。其实这样看昨天1732吧，这张股票毛宝昨天就涨停了今天又来了1732，这是什么毛宝防疫概念股吧。但是我个人认为防疫概念股，各位，台湾即使现在有疫情的话，你认为台湾现在缺口罩吗？清洁用品嘛，所以防疫概念股，我个人看法，短线上虽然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因为新北加强2级了，那会不会又开始不能在餐厅用餐了呢？那这些状况也让什么宅经济啊，或者是运输内陆运输的一些概念股，今天纷纷上来。可是想想看，在3个月前5月份的时候，不是也这样吗？所以5月份大跌的时候，各位你的想法是什么？所以操作上我个人看法，操作不要一窝蜂。那今天当然因为早盘就疫情的消息出来嘛，今天大盘这样看今天加权指数加权指数开平哇杀下来，疫情消息出来了可是大盘并没有跌得很凶重点是很多股票跌得很凶，尤其是最近的强势股。今天这样看好了，最近这一波段盘面上最弱的族群是什么？各位应该很清楚嘛。第一个面板嘛，还在破底；第二个呢，航运股，对不对？3大货柜航运都很弱。可是今天呢，面板涨，因为外资昨天开始买了外资释出坏消息说，昨天买了一堆面板三虎都在买。然后呢，昨天外资也买了航运股，那今天航运股纷纷大涨，因为万海、除权带头涨停。好了，那老师，那这2大族群怎么看？我个人看法还是先看跌升反弹，但是重点应该是疫情要怎么解读。我相信今天盘面上大家比较担心的是，老师会不会跟5月份一样那5月份这样的话，那怎么办呢？5月份这里嘛，对不对？突然确诊数暴增，一天超过100个，然后连2天大跌，这里疯狂重挫之后，出现了所谓的 V 型反转。老师会不会跟5月份一样？我们这样来看即使跟5月份一样，我个人看法，跌下去还是会上来。国际股市大家都没有疫情啊，其他的地方，其他台湾以外的地区，疫情比台湾严重的多嘞，对不对？美国、日本每天确诊多少人啊？那为什么日本这2天都还在涨，美国也在高档附近？这样看因为疫情影响到全世界的经济的运作和每一个国家的经济，尤其是内需，因为大家都一样封城嘛，对不对？大家餐厅也都不能用餐嘛，大家都要戴口罩嘛，所以内需的消费大幅的减少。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失业率也飙高，对不对？每个国家都一样。那执政者他最担心的是什么？如果股市也在跌，就疫情就已经控制很难了，对不对？就很困难了。如果股市再跌的话，那这执政的位置大概就不保了，人民可能就要示威抗议了。所以各个国家，包括每个国家的央行，都想尽办法。第一个释出资金，第二个把股市撑在高档因为名目资产大家都往上增加，大家都没什么问题。虽然薪水没有，可能失业，但是呢，投资的部位呢还是持续的利润增加当中，所以各国股市都撑在高档。我个人看法，什么时候会回档？一旦全球疫情可能得到控制，经济真的开始复苏了，那个时候国际股市可能才要开始回档。那目前来看，疫情好像不太容易这么快就离我们而去，我们可能要
变成一个习惯了，疫情在我们周遭，也许它会变成类似传染病、类似流行性感冒一样。我们要跟这个病毒呢，可能要共存一段时间。那这样子的话呢，其实除了在面对疫情的各个国家在努力之外，再来就是经济方面，我相信各个国家一定想办法把股市撑在高档，台北股市一样。所以即使万一跟5月份一样，还是要积极的做多，因为国际股市仍然都在高档。刚跟各位分享了，除非疫情结束，如果真的疫情结束，各国的经济成长开始明显上来了，各国的股市，因为政府也不用护盘了，利率也开始往上调了，各国股市可能才会正式的开始回档。也就是说，真正的好消息出来了，股市就结束了。那现在都还是坏消息，我个人看法，坏消息拉回来是要找买点。不然我们这样来看吧，我们来看上面的图这是新台币的汇率新台币的汇率往下是升值，对不对？台湾疫情好像开始严峻了，大家开始紧张，那为什么钱还汇进来？连续好几天呢，每天升，一路往下是升值。资金就是股市的活水因为股价也是用资金堆砌出来的，所以台币升值对台北股市来讲是有利还是不利？还是有利因为表示资金从外面进到台湾来嘛。如果台币贬值，就是表示资金从台湾汇出去嘛。那既然台币升值，资金汇进来，对台北股市来讲当然是好事。所以你看到新台币的升值，你还认为台北股市要崩盘吗？如果崩盘的话，外资一定第一个先卖股票落跑了，对不对？先卖股票落跑，台北股市新台币的汇率那是升值还是贬值？当然是贬值嘛。外资卖股票把钱汇出去，新台币就贬值嘛。那现在新台币是升值，所以不用太悲观这是我前天晚上嘛，9月3号的大事业化上礼拜的大事业化，外资其实做法就是这样，新台币的汇率所以新台币的汇率跟台北股市是正相关也就是说往下是升值，新台币升值，台北股市就往上一向如此，因为资金堆砌出来，股市需要资金动能。那老师，那今天盘怎么看呢？今天虽然跌的不多但大数据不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收盘跌66点，有没有跌很多？没有并没有跌很多。可是呢，今天启动波机大户不玩了，不做了，平仓16档，也情有可原了有一些涨多的股票，今天各位看到很多法人高持股的股票，或者是涨多的热门股，今天纷纷大跌，还有不少档出现跌停板的所以看到大户在获利平仓、获利了结，或者是小幅停损，那空头还好，这里没有大增还好空单没有大增，空头档数增加2档，平仓2档，没有增加，没有减少那多头档数了少了16档，所以今天的大数据分数掉下去了各位看到这里了吗？今天分数57点几吧剩下57了57.9 57.9掉下来，昨天还60几那还在50之上。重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盘，其实从最低点16248谈到昨天吧，昨天17633，其实跟8月初的17643几乎相当接近，差10点而已。跌下来反弹，那来到前波的套牢区，那是不是这里有卖压？很正常吧，对不对？所以如果以一个形态来说，要做成头肩顶的话，对不对？下去就是头部的话，要上去这里来做个右肩还要下来一次所以这里是颈线嘛，17600附近是颈线，对不对？是颈线吧？弹上去一次，再弹下来，未来再过一次，大盘才是真正的化解了盘整区的形态所以技术面来讲，来到压力区17600附近回来交代，其实相当正常合理。那刚好又碰到最近这几天这2天吧，疫情比较严峻一点，那指数回来修正也很正常。所以这2天我也跟新的会员说，因为最近加入我们的朋友非常多，尤其有一些新的会员加入很急，在 Telegram 上发言，老师我加入2天了还没买股票不要急因为本来在17600附近
我的对指数的看法就比较保守一点。如果你反弹了，这里反弹1400点的，这里都没买，然后这里大买，万一下来的时候，你不是又要抱怨我说，老师，你看你追在这里，过2天掉下来，那为什么不这里买呢？对不对？所以我就跟那新闻会员说，等一下吧，啊，不是每天都有股票可以买，是没错，但是好的股票也找好买点啊，等好的机会啊，所以未来如果指数拉下来啊，我们这个地方再做积极进场，不是更好吗？不一定要每天追股票啦，当然有好的机会我们也不会放过。那基本上我就跟会员说，最近我买股票都买在平盘以下，不要大涨的时候去追，今天一追当天可能就你看像今天有的股票一天差10%了，好多档，早上追进去买在盘上，收盘变成跌7%，那不是当天就昏了吗？所以那为什么跌7%他再买？老师我怎么知道它会跌7%呢？对，所以我们就等好的股票拉回，可能跌破法人成本的时候，我们再进场就好了，我们再进场。所以好的股票等待好的买点。那这些其实刚给各位看的新台币的汇率啦，或者大盘的看法，其实在哪里？在我每天晚上的大事业化都有跟大家分享。所以你晚上大事业化一定不可以错过我帮各位打造了一个专业操盘手的分享平台，你一定要加入。左边是 Telegram 的 QR code， 右边是 Line@ 的 QR code 赶快成为我们的好朋友晚上的大事业化这30年的操盘经验，还有筹码表格是给各位做功课用的，看看有没有好的股票出现重挫，法人套牢。那今天晚上又是做功课的时候啦。今天虽然指数只跌了66点，很多股票，尤其是法人高持股的股票，今天跌得好惨。好，那今天晚上重点是什么？重点是这些法人高持股的股票今天重挫，法人是站在买方呢，还是站在获利了结的一方，甚至是在停损的一方？这个非常关键所以晚上大事业化的筹码表格你一定要特别留意，不能错过。那今天晚上我也会特别用功跟各位分享，有没有法人大买而套牢的股票呢？今天看起来可能有所以晚上又是做功课的时候。那最近很多好朋友在说老师，你买的股票你怎么买到这些股票呢？例如说中华化吧，我们怎么买到中华化的？为什么会买它？当天不是现买现涨停吗？对不对？为什么买到这种股票？今天中华化杀下去就上来了，还真的蛮厉害的。这天买的，它前一天9月2号才出现大势攻击讯号，这9月3号这9月3号嘛，对不对？是不是我们9月3号买的？对不对？2号出现攻击讯号，所以我们在盘下买嘛，盘下买的，是不是盘下买的？是啊，早盘在盘下，一开盘就在盘下，上礼拜五嘛，对不对？上礼拜五买的。礼拜五当天现买现涨停，礼拜一它又涨停，连续2天的涨停板，对不对？今天呢？今天早盘混一混，晚盘又拉起来了，还真厉害。大盘今天不好很多涨多的股票，中华化是不是涨多的股票？是对不对？涨了2天，今天拉回，今天拉回又上来了。这些股票怎么来的？怎么找的？其实跟永德一样这些股票呢，都是透过量价筹码的精算，帮各位用什么方法？用打分数的方式。我找一下那个字卡。其实要成为一个赢家，就这样做了。这个，因为我讲过很多次，一档股票要涨，它绝对不是所谓的指标交叉。因为各位很多人去学了技术分析，还花钱，有的人去买书，有的人去报名，花了4、5千块，还有花了2万块钱的。花了几万块钱学技术分析，当然不是不好啦，多学一点对各位的操作一定有帮助。但是呢，你学了之后发现，老师用起来好像不是这么一回事。为什么？因为在上课的时候或在书本上，老师一定把成功的例子拿出来说，所以你学了 KD 黄金交叉，都觉得哇，好像以后你要飞黄腾达了吗？股市操作这一帆风顺，其实不是，哪有这么容易啊？一档股票要大涨，它绝对不是什么 KD 指标交叉、均线黄金交叉就会大涨，它必须要很多种因素的综合研判，它必须是一个打分数的方式。所以为什么我们的系统其他的系统跟不上？因为我们是用打分数的方式
我们是用量价筹码分别打分数，再加上加权平均，因为筹码的权重最重。量价筹码有不同的分数哦，量有量的分数，价有价的分数，筹码还有筹码的分数，把3个分数加起来，达到95分，我们系统才会出现讯号。所以你可能发现，每一档标股你学到的技术分析，不管是均线，不管是指标，都黄金交叉，对不对？可是你按照书上写的或老师教的，哎呦，黄金交叉去买买看，它会不会变成标股？大概你买了90档，买了100档，大概90档以上不是标股，因为标股真的是凤毛麟角。为什么？因为全市场95分的股票本来就不多嘛，资优生本来就少，我们在系统上出现讯号股票也不多啊。如果每天黄金交叉股票是出现讯号，KD 交叉每天股票可能500档，你怎么知道怎么买？500档里面可能有10档、20档是标股。但是你怎么可能500档都买嘛，对不对？为什么要透过筹码的精算？就是要必须帮各位汰弱换强，把全市场最好的标的、最强的标的、分数最高的资优生挑出来给各位。永德就是嘛，对不对？出现2个讯号，因为第2天讯号太强，我没有追，我不是很喜欢追股票，对不对？出现大师攻击讯号，隔天他又来加码讯号，我没追。但再隔天呢，盘下买27号买的，在这里买，27号买的，对不对？隔了礼拜六、礼拜天30号就涨停了啊，31号再洗盘一下，又爆大量黑 K。当天在节目说啊，巨量黑 K 44.3块会不会过？隔一天9月1号它就过了，还涨停板，强不强？真的很强，对不对？连续2根涨停呢，啊，2根涨停呢。为什么这么强？哦，原来9月2号知道消息了。原来他7月单月获利0.56，那当时股价才40几块，我们买的时候才30几块嘞，对不对？所以总要等到市场上消息出了你再追，那我们差30%啦。那昨天不是出现平仓讯号吗？老师，你走了没有？昨天我没走，今天我也还没走。老师，你今天怎么还没走啊？不是按照纪律吗？啊，来我们看一下永德啊。有没有？昨天是不是平仓讯号？它十日均线没破，今天杀下来上来啊。那这张股票呢，我们还在，还没出。明天吧，明天后天我会找机会先获利出一半的哈，我们会先获利出一半。目前我还在，还没出哈。那当然，如果按照纪律的话呢，昨天出现平仓讯号，今天反弹起来，其实软体使用者你是可以获利了结的。那扣讯我是还没出，那等好了机会我再出手吧啊，因为我看到的空单实在太多了，为什么不出？空单那么多啊。空单那么多，拉下来总有人要回补吧？啊，因为空单就是未来的买盘嘛，对不对？所以你看今天的永德，真的蛮厉害的呢，是不是？中华化有没有很厉害？还不错啊，永德也不错，对不对？当然有些股票今天比较弱，例如说2013吧，啊，这档股票有没有也获利不少？2013中钢构，不过还不错了，尾盘也拉起来了。那中钢构呢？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中钢构哈，它盘中哎呦平仓讯号，哎呦还好。那这张股票呢还在，还没出。这张股票我们还在，哇，老师你在哦？对，还在啊。所以之前我不是常说吗？如果你要操作波段，你要在股市赚到比较大的钱的话，一定是做波段，不是做短线的。每天在乎那1%、2%的价差，你不会变成大富翁了。啊，不会成为真正的赢家了，你也很难稳定的获利了。我们的操作就是能够大赚小赔，不可能每一档都大赚哦。我必须跟各位说啊，一定可能有赔钱的，但赔钱的我们就做执行停损的动作，然后把资金放在更有机会的标的物上，这就是我的操作。所以中钢构呢，中钢构就还在啊，从哪一天？这天吧，对不对？最近我说我都买盘下了，出现大师攻击讯号就95分咯。隔天盘下赶快买一买，对不对？隔天盘下买，当天还赔钱，再隔一天就开始赚钱了。然后呢，中钢构连续3根涨停，到了今天啊，刚才各位看到了啊，这是上礼拜。那今天呢还没有平仓讯号，还在手上啊，这就是我的操作。要成为赢家，能大波段赚到，你就不要只赚了小价差。这才是赢家的操作策略。那如果各位没办法准时2点收看我们节目的话呢，很简单啊，来，
订阅筹码大师 YouTube 官方频道，最新的市场资讯，让各位战无不胜。记得按赞、订阅、点分享，并开启小铃铛。我们先进广告，下阶段回来。还在为轻盈窈窕而努力吗？选择福乐自然灵 Life， 超级弹簧果加上专利益生菌，帮身体摆脱负担，轻盈窈窕更简单。福乐自然灵 Life 新上市。永诚国际投顾，秉持诚信、专业、客户至上，领先掌握市场先机，阵容坚强的知名分析师，一流的研究团队，专业扎实的研究分析，为会员创造一流的绩效，成就市场一流的口碑。永诚国际投顾拥有完善制度，顶级硬软体设备，投顾投资准确性及时效性，用心对待每一位会员，提供精辟独到的投资建议。我们是您永远的依靠，我们是您投资的不二选择。永诚国际投顾用诚信专业创造绩效，一通电话财富翻倍，一通电话希望无限。永诚国际投顾入会专线02-2563-9777，02-2563-9777。胃胀气，快用金十字胃肠药。提神醒脑头不痛，来花药，鼻蚊车咬一口不怕肿。啦啦啦啦，万应百花油。胃痛，快用金十字胃肠药。捐血，这样无私助人的行动，正为他们写下一页页新的人生篇章。我是江文俊，希望你成为下一个捐血人。给宝贝最好的保护，换奶时我选择医师推荐的丰利富。掌握母乳关键配方再升级，让宝宝保护力全面进化。延续母乳保护力首选丰利富，升级宝宝保护力，小儿科医师推荐丰利富。这个簪子是我逛街时觉得好看，就想着送给元不快好了。可是这上面有个匣子，我怎么没发现？我倒是觉得你刚弹的曲子刚中带柔，你最棒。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12点，锦衣之下。你这些示好的举动省省吧，登点筛下加进去，再来跟我谈。其实我那工作业绩做得好一点，一个月可以上看10万块耶。你付了多少保证金啊？10万。5周生意金盏花叶黄素大人情歌，掌握市场先机，中视给您独到的投资建议。每周一到周五下午2点，筹码大师李忠兴，股市看中视，带您掌握市场趋势。欢迎回到筹码大师。上个阶段跟各位分享，大家有没有留意到新台币的汇率？所以当今天大家很担心哇，疫情会不会影响股市的时候，其实看新台币的汇率应该很清楚啊。新台币的汇率表示资金的流向，那新台币升值表示资金是进来而不是出去。那资金进来就有股市的动能，所以除非新台币大贬值的啊，如果看到新台币汇率，你就知道应该外资的态度今天还是比较偏多看待吧。如果外资跟各位一样，看到疫情很紧张，把股票都卖了，把钱汇出去，新台币就贬值了哈。所以各位未来你就看新台币的流向。那重点，如果真的疫情比较严峻，跟5月一样的话，也是跌升又反弹呐，对不对？因为各国疫情比台湾严重的多，股市仍然在抱歉，仍然在高档震荡，所以不用太悲观。重点还是选择好的股票，而且买到对的标的，不要做太短。那如果错的标的呢，请各位做短一点啊，因为人性都是这样的嘛。赚钱的做很短，赔钱的变长期投资，这样就不会赢了。赚钱的长期投资，赔钱做短可不可以？当然可以，但是人性做不到，所以怎么办？很简单，这个就是人性最大的弱点。趋势对的时候抱不住，趋势错的时候舍不得。那要变成赢家的话呢？趋势对的就抱得住啊，要抱住；趋势错的时候要舍得，对不对？怎么做到？人性上不容易做到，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方法，或者有一套工具帮助你。
这张股票没有平仓续航你就抱着，这张股票出现平仓续航，哎，你该停损了，或者你该获利了结，就那么简单呢、就像我在你身边帮你帮你提醒，帮你抓买卖点，所以这是我开发这套软体的最简单的精神，最终的精神呢、选择对的工具，让各位的操盘更简单，让投资变成快乐，让赚钱成为一种习惯啊！这是我最希望做到的，而且我们也做到了。好，所以要成为赢家真的真的说不容易也不容易，说简单也很简单，把系统带回去，就像我在你身边。所以呢，我们系统是算筹码的，为什么我们叫筹码大师啊？信筹码者，各位就能获利。所以很简单，运用大数据来帮各位什么？运用大数据来帮各位挖掘提升财富的金矿。如果真的疫情变得严峻了，拉回来一样选择好股票的切入点，跟我们同步啊！好朋友，拿起电话立即拨打致富专线，成为致富赢家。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视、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